一命二运三风水，风水好坏和你大有关系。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小酱汁命理讲堂。今天小酱汁主要给大家讲讲男孩子名字中最忌讳这13个字。自古以来，人们就非常重视起名。孔子曰：名不正言不顺，言不顺则事不成。名正言顺，名也，命也，运也。汉字不但是文化输出、语言表达、思想交流的工具，还内含人生的吉凶祸福、富贵平夭的玄机。每一个汉字好比我们现代集成电路板，凝聚了丰富的含义和信息，蕴含着象形符咒、阴形意等等20多个方面的信息能量。那么男孩子取名有哪些忌用字呢？今天小酱汁就和大家说说。1. 华，谐音为华，有可能会为人处事比较圆滑一点。从其意上把此字拆开来看，为人、臂、时，容易出刀伤。最后10字可以理解成医院，还有可能是手术等等。命主有偏头痛或者脑部疾病等。如果是战争年代，那么这个字则不为凶了。或者从军的人有这个字，在从军期间也没事儿。通常名字里有华字的人，男人其长相都不会错，中年后易发胖，脸型以长圆为主。2. 超，此字可以直接解为走刀口，主凶，也就是说叫此字的人很有可能要在刀口下走一遭。这个字还主命主本人外向，交际广，有时好打架，脾气暴，急。3. 一字为一横之字，易出横事。不过从政从军者要好一些，其一字又是死字头，生字尾，这一点也是不看好。一字在性情上易出现个性强，不听劝，万里有个一，万一之事侥幸度较差一些。此字不推荐为姓名常用字，身材胖者居多，横着长自然就胖了，不适合开车。4. 兵，其兵字为文字和武字组成，通常理解为文武双全。此字中的文字一旁为此人出头早，有头脑，有一定的权力。此字中的武字意味着命主脾气硬朗，说话厉害。但是此字存在一个自我矛盾的问题，也就是说文字和武字是不能兼容的，就像是秀才遇上了兵一样，有理讲不清。再说了，在现实中武力应该是第一的，可是此字却把文字放在了前面，还组成了一起为一个兵字。因此可以断命主容易自我矛盾，或者外表文质彬彬，内心却较为火爆。5. 辛，此字为3金之字，头小脚大，上下分散结构，品字形的字，如累、金、品等等，都是做事注意力不集中，呈三角形。婚姻上是不看好的，有3分之象。近年来五行五格姓名学兴起，命里缺金的人在起名时，命名师都会给选这个字，不论是男名女名，用此字的多，很多商店铺名也多用这个字。这样一来，就造成了此字被大量使用，以致泛滥。有运的字也没运了，相互挤压竞争，在事业上好变动，不稳定，性情上不好管。3金太重，易引导碰伤、砸伤。小酱汁有一个朋友家中的孩子名字当中就有这个辛字，基本上每年都会被砸伤，最近一次还把手指甲给砸掉了。此字不推荐姓名常用字。6. 亮，亮字是上下结构，其亮字的上半部分为高字的上半部分，也就是高不全。不全的高字只有高字头，只能出名一时，也就是在有好运的情况下露露头而已。即亮字的上半部又为一个言字少了2横，不全的言字不喜欢说话，有苦说不出。即亮字的下半部分为沈字的右边，也就是辰字尾，其辰字尾里还有一个己字，容易多变。这样看的话，其亮字就不看好了，上面出风头，下面却要沉，有前运主其短，而后运却不看好。体型瘦者居多，长相少星，父母家境都会较不错。7. 震，其震字为姓名中的常用字，此字为左右结构。震字的左半部分是一个提手旁，提手旁是个动性大的偏旁，有时好动手，好惹事儿，提手惹事儿又易遭到反手，这样就容易被抓。
正字的右半部分是个辰字，在音上不好，有沉意，两下一综合，这个字不太好，尤其是犯事的是很难逃脱法网的。名字中有此字者，脾气不好，急性子，做事利索，技巧性强的人。通常名字中带有正字的男人，身高多数会在173至183之间，身材魁梧，长相以严肃者居多。8. 折，折字在音上有折音，在字上有折意，折上面为口，折音和折意易导致名字有此字的男孩子在上学期间不好好学习，不好管，甚者易顶撞师长，刀光剑影，好打架，脾气不好，事业上有折，挫折多，辛苦。折下口易导致名字中有此字的人说话不中听，伤人，说话横，容易得罪人。经过长时间的研究分析，综合起来看，此字并不是一个十分好的字，此字对事物有很强的破坏作用，现在用者也是太多已泛滥，重字率太高。9. 志，志字的上半部分是一个士字，下半部分是一个心字，心被士压在了底下，事业上受压迫，压力大，士有士兵小卒之意，心被此压，易遇到小人坏事，压运，不能很好的放开发展自己。心字暴露在士字下面，情感上易变动，不稳定，易被动受伤。志有志气一说，立志者心为累，事为急，意为大。综合起来看，此字是一个变性大的字，备运性强，心被事压，易有志难伸，事不好做。10. 文，文字的上半部为头部，事业上出头早，聪明好学，下半部是一个相互交叉的错号，做事易自我矛盾，相互纠缠。文字是一个好上火的字，在性格上易导致急性子，脾气不好，做事不计较后果，在身体上易产生与上火有关的毛病。要注意，牙、咽喉等火在线的毛病，在感情上，文字易导致脾气上不和产生的不稳定因素和不知足因素。综合起来看，此字是一个动性、急性大的字，说话直而愣，言语易过激。11. 君，君为王者气，好向别人发号施令。君字的上半部分为一个引字，此字为一字的人部首没有了，一人去，感情上易失恋。君字的下半部分为一个口字，能说会道之人，具备统管能力的口才，口在下，易受到别人私下的议论。综合君字，男人有此字，脾气不好，学业不太好，不好管，有的好惹事儿，感情上不稳定。12. 刚，刚字的左半部分为一个刚字，或往一张，因为刚字为往字少了一个错号，事业上不易成，好变换工作，财上花销大，不会理财，漏网之鱼，自己做事不好成。刚字又为风字的变体，一个流动的字，喜欢到处跑动，好说大话，生活中乱事多。刚字的右半部分为一个利刀旁，在身体上亦有刀伤手术。综合起来看，此字是利刀割破了网，自己伤自己，一个矛盾的字，感情上长久性较差一些。3. 好，好字的左半部分为一个3点水旁，水主动，水主柔，水性软，水者聪灵，学习只要稍微努力就可以取得好成绩。主动主柔，气心不定，做事耐心不够。好字的右半部分为一个告字，告者能说，言语表达能力强，上吐下口，言语中实在话多，发音浑厚深重。综合起来看，好字其在字音上有好意，做事易过格，度量控制不好。好名有好运，就像很多明星改好名后飞黄腾达，反之若名字起得不好，就很有可能会导致运势受到影响，可能会有你由吉转凶，也可能会令你祸不单行。所以我们在给男孩子取名的时候，一定要避开以上这13个字。名字中用这19个字，旺财必发家。名字是我们最鲜明的代号，共蕴藏着许多不同层次的意义。从姓名学来说，名字对人的姻缘、事业、财富、人际、性格等都有潜移默化的影响。你知道用哪些字来取名，不仅好听，还能旺运吗？跟着小酱汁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1. 福，左边是一，右边是一口田。
福是指有衣服穿，有米饭吃，身上穿上衣服才有温度，肚子能够吃饱才有力气。温饱是生存问题，解决了生存问题，并在此基础上才能够得到幸福。与古人相比，现在的我们基本温饱无忧，但是感到的幸福却少了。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不满于现状，时常不知足，欲望得不到满足，徒增烦恼，甚至会心怀妒忌。幸福不是尚未到来，而是我们把它忽略了。太多拥有，太少满足。2. 顺，从川到叶，叶即面之意，川为水流意，顺即人面之纹理如流水般温顺自然。常言道，相由心生，脸上的表情实际上反映了内心的念头。人要一直保持色温而恭顺是非常难的，尤其是在奉事父母的时候，事亲最重要的是顺，面和自然。仔细想想，我们是否父母说一句，自己要顶上几十句呢？不但我们心不顺，父母的心也不顺。孝顺要顺其心，懂其意。3. 安，一个宝盖头寓意为一个家，一个家里有一个女人才会安宁，安即为妻贤夫安。一个家庭是否幸福是由女人主导的，妻子贤惠，心地善良，家里的福德便会越积越厚。倘若家妻不贤，萧墙起火，家中便会祸端不止。男人要爱护女人，有女人，家中才会笑声不断，幸福长远。老人舒心，丈夫安乐，孩子无忧，都是因为这个家里有个女主人。安宁不是在家外头，而是在家里头。4. 静，清是清，省去3点水；蒸是静，省去2点水。清即为清净，水止无波谓之静，心静脱尘谓之静，声停音息谓之静。诸葛亮说，静以修身，俭以养德。静是一种沉淀。现在时代越来越浮躁，潮流只思动而不思静，人被大时代的潮流所裹挟，心难静，意难定，看似跟着大势走，实际上是随波逐流，到最后身不由己，被潮流左右。静气不是要无为，而是要去沉淀。5. 谦，左边为言，右边为坚，言为心声，指言辞不自满而有不拘；谦为两者互合，指屈己尊人，和谐互存。谦是指严敬而礼让，合二为一。古语云，满招损，谦受益。然而现在只鼓吹竞争意识，有时在竞争中无所不用其极，对于古来的谦和一套视若敝履，时常因此酿出各种人祸。殊不知，竞争中更需要的是谦和之举。谦和非是怕事，而是有度。6. 心，一个钩把3点水勾起来，是为心。老子云，上善若水，所以心要装满善良，充满柔情。人皆有心，心要向善，世界才会变得美好。社会上物欲横流，许多人都做了欲望的奴隶，心里缺了水的滋润，只剩铁钩，变得铁石心肠。人心非是难测，而是易坏。7. 寿，寿为风寸，风意为足，寸为光阴，所以寿即活得够久的意思。寿有万寿，字形长的叫长寿，圆的叫团寿。老子说，死而不亡谓之寿。长寿与否，其实不在现实世界的寿命长短，肉身有尽，精神不死，死的是身，不死的是心。倘若能够看透了生死，世界上就没有什么大事了。生死彼岸，虽死犹生。长寿不是看你活了多久，而是看别人能记住你多久。8. 康，广下有力是为康，广是狼屋，力是劳动力，所以康就是狼屋下有人劳作，自己能够偷闲片刻。诗经中说，民亦劳止，其可小康。抽空作乐谓之康乐，太平无事谓之安康，身强心闲谓之康泰。现在人们的生活以忙碌为主旋律，朝六晚十是常态，加班加点是惯例，心中早已积蓄了一股郁闷之气。能够忙里偷闲，劳逸结合，身心才会健康。健康不只是身体强健，还要心情康乐。9. 飞，飞字用于取名时有生命力顽强的意思，且飞与飞同音，有自由展翅高飞之意。此字不仅便于书写，有大气而不是气质，实为好字。10.
姿多用来形容容貌跟形态，也有富有、尊贵、文雅之意，一般用于女名之中，带出有气质、优雅的形象。11. 南指代南方，而南方是水的故乡，水代表着财富，因此此字在人的财运上会有所帮助。它同时也代表着方位，寓意着能够找到人生的正确方向，颇为吉利。12. 义表示美貌与光明，寓意十分美好。义字的上半部分是为义，有出头早、办事有力之意。下半部分的大字则含有加大加强的作用，用在名字中是再适合不过的了。13. 安字为五行为土，本意为安定，含有安稳、平安、幸福等意义。从字的解析来看，就十分的吉利。从命理学上来看，一生安稳的人运势当然平顺。14. 景的本意为美玉，也代表着美德和高尚的品格。景字同时也是美貌与智慧的象征，又含着对生活的热情。此字五行属火，对人的健康运有不小的提升作用。15. 健这个字的实用性很广，但取名的时候却往往容易被忽略。首先，健字是一个感官词汇，其意境就非常的美。其次，它有见识、见解之意，预示取此名者眼光长远，气度非凡。16. 偏旁部首带土字，带五行的关系上，火生土，土生金，所以说名字里带土字通常都是非常有钱的人，或者说生下来就是比较富贵的人。从八卦的理论上来讲，土属于坤和艮两卦，自然生活上都是非常富贵。而结合个人的八字来看，八字当中土旺的人通常都是非常有福气，而且在生活当中大多数偏胖，也是比较富贵的人。所以很多商人都是胖胖矮矮的，名字也是一样的道理。17. 偏旁部首带阳字，之所以名字里带阳的偏旁部首可以容易发财，就是根据每个人的命理理论来进行判断的。人要是想富贵、想发福，那么库相可以说是相当的重要，没有库自然就不会流出财气。阳就是胃，胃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四库之一，所以在名字当中加一个阳字，这也就代表这类人非常的容易发财，而且生活中很会存钱，不会乱花钱，赚的钱都是能够存住，成为自己的积蓄。18. 偏旁部首带成字，如果一个人的名字当中带成，这个人通常都是拥有朋友富翁的条件。对于八字了解的人都应该知道，成就是钱财同时有机会成财，成是火的木库，所以这类人在生活当中通常都是比较容易发财，而且很容易成功，不需要借助任何人的帮助，就算是自己出现困难的时候，也会有贵人来出面解决，自己完全不用担心或者是烦恼，所以这类人在生活当中通常都是比较幸运。19. 偏旁部首带雨字，雨是水，然而雨是水的木库，同时水生财，所以八字当中有水，名字当中有雨，那么肯定这个人的发财运势就要高于常人，通常都是因为自己本身命中带财，所以稍微多一些催化作用，就可以让自己有发财的空间。不管是个人创业还是在工作当中的表现，都是可以让自己的积蓄越来越多。而且这类人通常比较善于理财，可以让自己钱生钱的能力得到催化。你知道名字是人生的第二张命盘吗？在数十画的笔画之中，藏着万千奥妙，既是最短的呼唤，也是最深的祝福。不管你今天是否榜上有名，愿你喜欢你自己的名字，让这个名字反映出你的努力，发挥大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今天为大家讲述的是适合女孩有寓意的单字名字。1. 楚，意为清晰整洁、茂盛等。2. 翼，类，重叠，高大美丽。3. 雨，雨从云层中降向地面的水。4. 若，若字的含义较多，做人名时主要有做副词和名词两种使用方法。5. 玉，宝物，坚硬的金属。6. 姿，姿是形容女孩子容貌和形态美好的字。姿虽然是个常用字，可在姓名中的使用率并不高。
其实把滋用在名字里是很好听的，比如黎滋、陈滋滋、燕滋微、齐燕滋。7. 子，儿或女，意为有学问、有德行的人。8. 美，美字的本意是指肉食的味道鲜美，后来也指其他东西或人的美丽、美好。在指人时，又特指容貌、才德、声色、品质等方面出众动人。9. 慧，慧字的原意是指聪明、有才智。现代最常用的词语智慧就是此意。慧字表示聪明、灵秀、有才智。10. 姬，古代对妇女的美称，也可以解释为歌舞业的女子。中国的族妇女叫姬的多，这也许和她们能歌善舞有关，因为用姬做名字给人以能歌善舞的感觉。有些朝鲜族妇女的名字是挺顺耳的，可以用来参考，比如朴顺姬、银姬。11. 佳，佳字的含义较多，主要有善美、赞许、表扬、吉庆、幸福、欢乐等。由于佳的含义都非常好，因此多用在人名中。12. 贤，用贤字做名字，主要取娴静和娴雅的内涵，可以直接用这2个词作为名字，也可以把这2个词的字倒一下，把娴静改为静娴，比如张敬贤；把娴雅改成雅贤，比如李雅贤。用贤作为修饰字也可以，比如农贤君、朱贤云。14. 娇，娇是形容相貌美的常用字，在字义上与娇略有区别。娇用在名字里也是很不错的字。女孩子如果天生丽质，用娇做名字远胜过常用的丽、美之类的字，比如杨柳娇、江藤娇、李养娇、刘天娇。15. 灵，灵字的原意是指青碧色的美玉，后来也指像玉一样贵重的东西。16. 诗，多才贤能，如诗如画，意为美好。17. 梦，梦字的原意是指睡眠中所产生的一种幻象，后又引申指想象等。18. 妙，妙本身是个性，所以把妙字用在名字里的并不多。妙姓最有名的是《红楼梦》里的妙玉，如果您把妙用在名字里，您叫张妙玉也未尝不可。妙在名字中用来当修饰字也是不错的，但好人不能说成是妙人，这就是妙字要注意的修饰习惯问题，也就是要让人听着顺耳。注意了，这些问题把妙字用在名字当中是很容易起个好名字的，比如李妙红、江妙香、孔妙玉、舒妙韵。19. 敏，敏字的原意是指快捷、灵活、迅速，后来也指聪明。20. 娜，有个词叫婀娜多姿，是形容女孩子姿态美好的词。娜用在名字里，取的主要是这个词的意思。这个字用在名字里，应该取娜的音比较好听。娜可以作为被修饰的字，比如李云娜；娜也可以作为修饰字，比如高娜韵、穆娜娃、沈娜娜。21. 饶，娇娆是娇艳美好的意思，用在名字里可以取其娇艳之意，但能与饶搭配的字并不多，所以在用饶做名字时，应考虑搭配是否得当，尤其是在语音上不能绕嘴。起单字时用饶也要考虑姓与饶字在语音上能否能搭配上，有些姓与饶搭配还是不错的，比如苏饶、王饶、顾饶、22、如。用在名字里就是把人比作某种事物，如王如凤，意思就是像凤，所以如要用在名字里，主要取决于修饰的字是什么。您想让这女孩子像什么，就让如修饰什么。李如金、王如烟都是不错的名字。23. 兴，表示快乐、喜欢、高兴、茂盛。24. 海，海字原指大洋靠近陆地的广阔水域，
因其面积宏大，所以又引申为有广大、博深、博大之意。人名用海字主要是用引申义，表示能量大、办法多、见多识广，非同常人。25. 书，书是美好的意思，用书做名字比较好配字，也不容易重名，因为书与书同音。可现在用书的很多，而书比书雅，在名字里的使用率也比书低得多。比如齐晏书、沈娟书、李婉书、张元书。26. 亭，亭字主要指人的美丽、漂亮或美女，也用于形容优美、雅致，如亭亭袅袅、亭嫔。27. 府，形容女性姿态美好，由于发音的原因，用府取名要考虑避免读音引出的歧义，也要考虑读音是否上口。历史上有个武媚娘，就是女皇武则天，她的武媚娘3个字并没有加姓，如果加上姓再用妩媚2字就不好听了，除非起4个字的名字，但把妩字用在名字的中间，用来修饰一种花、植物或者是一种美好的事物，那名字就好听了。比如李府娟、周府菊、宋府春。28. 鸾，鸾是相貌美的意思，以鸾为名的不多，也许是不好配字的原因。其实用鸾字为名，在语音上用的恰当，还是很不错的。比如杨鸾、杨韵鸾、吴语鸾、姚鸾鸣。29. 雅，文雅不俗气，美好标准，象征文雅正直。30. 嫣，是鲜艳的红色。天龙八部里有个女孩叫王语嫣，嫣字用得妙。语嫣意思是这个女子说话很美，语笑嫣然，进而使人感到人也很美。嫣用在名字的中间和后边都能起出好名字，比如张雪嫣、李嫣云、杨秋嫣、王楚嫣。31. 颜，颜是美丽的意思，在名字里的使用率是很高的。用颜字取名最好不要用单字，像陈岩、李岩、王岩，重名的都很多，要在颜字前面加个字，恐怕这名字也不好起，这是用颜做修饰为好。比如陈延慈、李延仪、王延妮。32. 含，意为包容、包含，也指潜入水中，此外还用于水名。33. 怡，怡字的原意是安适愉快，常见成语心旷神怡即有此意。今天就讲述到这里，如果喜欢，欢迎大家点赞评论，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会更加努力做出更多优质视频，祝大家生活美满，家庭幸福，下期再见。